大家好，我是 Karen， 今天我来到泰国，还有他就是来这个地方叫做 Songkla Sport Shooting Club， 然后我们会玩真枪，就是有。就是我们玩真枪，然后我们会在里面体验看真枪射的时候是怎么感觉。我们再进去 ，Let's go。这个就是它的那个 price list， 很多枪，它的子弹的样子。OK， 方正自己先进子弹。现在先看方正射，然后我们要穿耳罩，也很大声。现在方正先射。这是绑着的成绩，哇，他头烂掉，哇，有备而来啊，朝头啊，这是升盖了的吧，真，终极力最大的一把 50 go。那个声音很吓到我，先准一下射中间了，那个子弹壳，先会起了，东正应该录不到这个声音，哪闻呢？还没有扑这里啊，哦，中中间了。哇、oh, ！Yeah， 博爱，快点戴眼镜！戴眼镜，快点戴眼镜，快点！噔噔噔噔噔噔噔！哇，子弹壳！会烧啊？我没有烧。哦，哇哦！子弹效果，子弹特效。这个就是双杆的子弹。双杆的威力，双杆的子弹。这样大力，双杆的威力。哇，没有烧。人家人进来射的，为什么？太广了呗！耶、yeah, ，boy， 拿一只，拿一只。啊、哇，都看了。不要握那个，不要握那个。啊。要转过来。清楚一个枪啊。再看清楚。方针射完了，现在到我了。我好像是这个 9mm 的，990.8手榴子弹。我觉得这个应该是蛮大声的，被比较近了。You safety okay? Safety okay. Okay. 现在是我第一次 try 9mm okay? 你今天想要死机的。Go. 手会整吗？会整，就是你，它会来跳上来。这个就是我的成绩啦，还有一个整体重中间。叮叮，就送到我们。很大风，拍照。接下来我这是我的成绩，一个准准中中间一个，上面的是我去 spam， 所以就乱掉了。中间下面一个九分，啊，满地。上镜 vs 人女，两个玩三支枪。
完了完了完了，哇，煮的，这是第一个成绩，很爽，没有想到这么烂吧？哇，烂到完了，他的左脸，哈哈哈哈，他左脸烂到完，哇。射了又左脸了，你看，耶！我这里啊要悠一点哈。来拍照，第三只 ，there is a shotgun。没有开到。我跟你讲了哦。哦。你搞不准了。完了，哦，拉直，啊，推掉，啊，耶，哇，好感是不是？很痛吗？他顶刀是吧？很痛对不对？哦，越来越爽了，烂到越爽了，烂到完了，烂到完了，完了，你的也是烂到完了，哇，好的，哇。第一张照片就是玩枪哦 ，nice， 全部那边的哦，没有跑到一个 ，boom， 气力手有点痛啊，这个会痛哎、欸，这个 boss 啊，跟你讲了吗？跟你讲 ，final boss 哦 ，OK 吧？Safety，Safety，Safety， 哎，你要射团射多少箭？死掉。再来是大勇射 ，Happy Five。外面。啊，全部中中箭哦。哇。我真的不知道，姐就是说枪这东西不是开玩笑，真的，它的那个威力哦，你可以看得到，它射出去那个瞬间，它会来，那个子弹它会射出去，我连我这样我用手力抓了哦，它那个枪还会来，它会跳跳跳，所以那个枪的力量是很强强大，所以枪是很危险的东西，然后也很满意今天的成绩，虽然没有中那个中间啊，可是头那边有中准准一个 X 那边。所以这来泰国的话有机会你们可以来玩玩枪，虽然不是很贵啊，我觉得 OK 啦，百多块十多粒子弹可以 try 看体验啊，人生有一次必须要体验的东西，然后可以知道枪是怎样的，因为玩 game 玩很多，我们一直玩 PUBG， 可是我不懂枪的那个真正枪拿在手上是怎么样的，所以我今天玩手枪而已，有可能下次来带多点钱我来玩别的东西哟。好，谢谢你们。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点赞、分享、留言啊！还是你们有更多枪、有玩过枪的，可以跟我们分享看你们的体验咯。谢谢你们，拜拜。